大家好啊、今天是大年初一啊、那么今天也是我正式拍我这个vlog 的第一次啊 ，vlog 的第一次。那么今天的主题就是要跟我爸爸文叔哥啊、出去玩玩，到处走走，那让大家体会一下我平常的生活是怎么样。准备好了吗？走啊！好的，大家可以看到啊，现在我的父亲正在睡觉，老爹准备出门啦。今天大年初一，我们要去哪里？啊？怎样？不说话，说启程啊，想到达明天，现在就要启程，睡很轻松啊，怎么样？还开心吗？老爸过年，过年开心啊，开心啊，新年新希望，说一下吧。新年新希望，是个好运旺旺来，好运旺旺来，有没有什么想要祝福网友的话？大家都平安健康，很棒啊、哦！这个相当的 official 啊、哦，官方啊。好了，那我们准备出门了啊、哦，老爹。好，拜拜。耶。好的，大年初一我们准备要前往的是雪霸，雪霸国家公园。想说天气好啊，那我们就出去走走啊。爸爸正在非常安稳的开车，露出微笑，笑起来。好，爸爸本身是一个比较严肃的人啊。以前也是军人啊，中校退伍啊，所以比较严肃，没有关系啊，给他一点空间。小时候啊，都不太了解到底跟这个家人出去的意义是什么，会觉得很无聊。但长大之后就觉得，其实蛮难能可贵的。文叔哥小时候其实蛮爱带家人往外跑的，但是我们非常的懒惰，耍颓，喜欢颓在家里，喜欢找朋友。但长大以后就不同啦，成熟啦。会想啊，懂事啦。好的，那我们现在已经来到了大雪山国家森林游乐区。那后面那位是我父亲，他现在正在找卫生纸，因为他想要拉屎，所以要给他一点时间。这趟旅程一直都在给他时间，好多时间。前面有一位可疑的老人，用着缓慢的脚步，集中他，集中他，啊，他去尿尿，啊，但殊不知他要排队，啊，哇，好像狗仔队啊，哇，一周刊啊。蛮开心的，真的提醒大家要找一些时间跟家人出去。哦，那大家可以了解，因为收费的关系啊，我们也是贪小便宜啊，所以也不想进去了啊，主要是这个原因。不用钱，不用钱哦，我不用钱，老爹不用钱，我拿那个导游领队的执照。哇，文叔哥还有导游领队的执照，这么有才华啊！啊，在这边也跟大家说啊，我老爸是一博士双硕士学位啊，而他的儿子啊是这个搞笑啊。好了，每个人都有不同的人生啊。对啊，当然父亲是希望我望子成龙啊，可惜我不争气啊，没有往他的这个学术路走，但也没关系啊，我还是活得很好。其实人生啊，就是要找到自己的兴趣，活得潇潇洒洒自由自在才是最重要的。好的，大家
今天刚刚已经是过两个小时之后了，好，完成了这个乌我尾山步道的登山的行程，也算是一个临时起意。哎呀，哇，吃的橘子啊，怎么样？今天满意吗？满意。怎么样，老弟？不是满意。老弟陪你爬这山 ，OK 吧 ？OK。虽然说我以前都不爱爬。哇，分享的快乐胜过独自拥有啊！各位是橘子啊。啊，那么总而言之啊，这个就是我今天第一次的 vlog， 大年初一走春，之后还会分享我更多的生活有趣的事情，好不好？记得订阅我的频道，然后记得抢先看 FB、IG、YouTube 设铃铛哦。现在你看我面无表情，哦，是真的有累到了，累到了异乡人。好，不要好累啊，好不好？下次再见了，拜拜。